李湘之，我想跟你做朋友。从你转学过来的第一天，就想认识你了。交个朋友，这是我的诚意。那完蛋了。老师，徐幼树找我同学。李湘之，他要再请，你就跟我说。徐幼树，蒋梧，陆小南，我的秘密基地。那咱们来布置吧。Let's go。 李湘之，你是谁啊？我有一种病，只要我有了开心的记忆，关于朋友的记忆，通通都会不见的，所以我没有办法跟大家成为朋友。朋友，这说明他上周已经把我们当成朋友了呀。就算你只有7天的记忆，我们可以当1周的朋友啊。 你好，我是徐幼树，我是徐幼树。因为我本来就不能够交朋友，跟我做朋友，但你要知道，这一切都不是你的错。干净啊！末日生存小队，不是所有伤痛，但我们可以一起面对。这次，让我陪着你，和我做1周的朋友，谢谢你们。